甲满血，被抓了。突然有什么紫甲、金甲什么他妈狗把东西。除非对面大锁他妈是白刀，你还能活，你还可能活。对面主要是什么蓝刀、紫刀，摸过来，一个双拍你俩都得死。而且因为他双拍的话，他是往地上抓。如果你地上还有另一个人，对，我上回上回就变了一次大，就抓了俩，一拍打了反正那一把感觉啥也没干，就开了个大，我打了1万多德双拍。就地上那个是想抢架的，应该是他队友，想捞了2个，我另外一个车得了俩。